欢迎农农来到天赐，欢迎来到我们嘉宾自画签到墙。我也得画一个，对你也要画一个。OK， 好了，可以给我们签个名字吗？签了。麦克风。对于本季的 AI 歌手有什么感受吗？我很期待他的音乐，对，因为 AI 现在是一个趋势嘛，所以说玩出不一样的火花，对，或许对天赐来说是一种新鲜。你会担心 AI 评委比真人点评更犀利吗？那我不担心，原因是因为 AI 吧，我觉得它更加的缜密，毕竟它是机器，所以说它以机器的标准来去点评，我觉得没有任何的问题。我相信他肯定可以唱出比我更高的高音，比我更低的低音。这次来有带什么好物吗？如果说除了手机以外，应该是核桃吧。今天刚好没带，你问了就没带，你下次不问我就拿出来给你看。作为偶像、演员、歌手3个身份有什么不同的感受吗？就每个工作它都有它的挑战在。那么8年来拍了3、4部电影，然后走过了12场演唱会，青春为民的演唱会，第一次人生的万人舞台，那么马上也要第13场，那么这些东西都成为我的养分吧，然后一点一滴的累积，让自己变得更好，然后更加进步，也更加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东西。